嗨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VV170巴士動態頻道。我哋有 Roblox 遊戲，同埋行車記錄及巴士圖片分享。咁樣我哋就正片開始啦。過海旅遊路線 H1S 乃城巴營辦的觀光城巴藝遊香港 HK Art Discovery 循環來往中環天星碼頭及西九文化區。此路線與 H1、H2、H2K 線皆使用開篷巴士行走，其中此路線依次途經西港城、荷里活道、金紫荊廣場、尖沙咀、西九文化區等藝術及文化熱點。活着是想享受過程，應好好揮霍，為着盡情地痛苦與快樂，順應高低起落，遊走於感官體驗，無非找一種自覺，把所有天大難事拿着美感拼命量度，空虛協同流入我有約的歌，幻化做我唱上的話，也沐浴耳朵悠然些刻，過旅程優雅，夜長夢多，不必過度注視，未來日子不必過度探知，現時就於此是與冷烈是沾些詩意，寫好故事，美事傻事全然欲試，別談未知，自由行是不空講每特意，漫無目的都可創造句子，現時就一再着迷，跟我步伐見步行步，感覺着當下宇宙開到綻放時。就得當下這人方可等於我，但願盡情地自愛與慶賀，無謂談什麼功過，遊像藝術的生存痕跡，不分好或錯，只想探身潛入去，浸浸式受刺激，沒意欲求助，也並無不可，夜長夢多，不必過度注視，未來日子不必過度探知，就於此是與冷烈是沾些詩意，寫好故事，美事傻事全然欲試，別談未知，自由行是不空講每特意，漫無目的都可創造句子，現時就一再着迷，跟我步伐見步行步，感覺出當下宇宙開到綻放前，留下細節獨立分析能尋到美麗，來回過數現實之間看各種矜貴，並沒有謂無謂，現況是停滯，堪稱共類挑花得望投入是發揮，有上期萬日後開心才難以快樂，人們太過度念着舊時極沮喪，掉低手中一碗時光，覺得人生千錯驚慌，接不你嘅心慌，前對對裝裝，共一點光，偷偷風光，夜長夢多，都不過是故事，未來日子根本未有所指，現時亦只有現時，不說大志，不想反思哲學文字概念空廢，未曾揭示自由意義，未能了事，不要講往後的事，就留在此為了人生滿真詞，要為這優雅劇場繼續沉澱搜索路過的瑣事，身體內口眼鼻以感官放大，仿似是友誼。太逼真的噩耗纏着，太堅穩的隔膜圍着，太繃緊的腦部何時又煩惱着？你可知這個地球上有千億種怪異模樣，發出酒館照着迷幻告別惆悵，說過對那雪獸心奇香，斜角裏發覺有麻瓜演奏一場，暗笑我這歲數愛幻想，你卻變作頑石心不知癢，陪我迷上風浪，越過幻變西洋，十塊木碎伸手控撕小魔咒，踏遍無數星斗，雲與我喝清酒，忘記俗世幾多分手的爭鬥，踏進時間沙漏，十秒內看春秋如此。
默為誰坐着？再等等一世未中獎，再等等多世就結上當刻，跟我撕去舊模樣。怪鳥說帶我看太陽分，螞蟻說要放肆馳騁於我膝下，我約你卻說要回家，明明還能遊歷幾多驚訝，陪我迷上荒路，越過幻變山丘，十塊木碎伸手學絲小魔咒，踏遍無數星斗，雲與外喝清酒，忘記俗世幾多繁瑣的爭鬥。下盡時間沙漏，10秒內看春秋，如此自由，就不取消然後。假的怎麼知假的，到底怎樣辨明？假使根本搞不清。